大家好，欢迎来到财经号角。上一期我们讲了根据景气周期来投资的谬误，你很难抓到高点和低点嘛。但有不少观众朋友询问我，难道我们就不去预测未来的经济形势如何了吗？这一期我们就来好好探讨一下，崇尚价值投资的巴菲特，为什么他的思想相较于总体经济预测会是你的投资策略首选。上一期我们从凯因斯的故事中搞清楚，对于顶级的经济学家来说理解总体经济形势、预测市场走向仍然是一件很难的事虽然是这样讲但世界上有没有靠搞宏观投资吃饭的投资人呢？还是有的。我们最熟悉的金融巨鳄索罗斯就是其中最出色的一位。那为什么索罗斯能够赚到钱呢？别的条件先不说，他能成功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他拿到的信息质量和我们远远不是同一个层次的。听过索罗斯的人应该都听说过他做空英镑大赚一笔的经典案例著名的英镑保卫战嘛。但做空英镑这个经典案例的另外一个小细节，知道的人可能不多。1990年代英国加入了由德法两国牵头成立的欧洲汇率机制，所有成员国货币兑换德国的马克，汇率必须稳定在一个很小的范围，一旦偏离比较多，政府就必须出面干预。而当时两德刚刚统一为了防止国内的通货膨胀，德国央行不断的加息，但这个时候英国属于衰退期非常需要降息来刺激经济，可是当时的货币机制让英国没法这么做之后有一次开会索罗斯就跟德国央行行长施乐辛格聊上了天他问施乐辛格是不是希望欧洲以后共同使用一种货币施乐辛格说如果这种货币叫德国马克的话他会非常开心。好，索罗斯立马就清出里面的门道德国最在意的是自己的货币地位，其他成员国的死活不重要。于是他立刻给团队下令做空英镑，最终的结果你也知道索罗斯当时一天就赚了10亿美元。所以你看，靠把握宏观来投资也不是不能成功，但他要求你不仅要有多年的深厚功力，还要有最直接和独特的信息。而对于大多数普通人来说，只能看看媒体评论二手分析和朋友闲聊，还是比较期待能靠这个赚钱的。那当然，接下来问题显然就是，如果我们不去研究这些宏观大问题，应该去研究什么呢？这个时候巴菲特的价值投资思想就出现了，抛弃掉宏观数据，作为基本的股票投资者，他每天想的事都是很具体的小问题什么？比如分析公司的时候，他问自己的都是消费者为什么买这家公司的产品或者服务这家公司比起竞争对手来说最大的不同是什么？什么东西会导致这家公司彻底失败呢？简单来说最重要的是弄清楚什么是重要的、可知的或者说投资你已经熟悉的产业，投资你看得懂的财报，做你已经能做的。巴菲特说过一句很有名的话，如果必须懂得微积分或代数才能成为很棒的投资者那我可能得回去当送报生这句话很鲜明的显现在投资的时候最重要的是弄清楚什么是重要的、已知的如果有一件事情是不重要的或者不可知的，那么就别管了宏观经济问题很重要，但对于大多普通投资者而言是不可知的。而什么东西是可知的呢？一家公司的基本面、它的获利能力、它的股价净值比、它的产业展望，只要搞清楚并且在股价被低估时买入长期持有，最终都能达到不错的报酬。当然功课还是要花时间做的投资可以懒，但至少要懒对方法。好了，那这一期节目就到这边啦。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麻烦订阅我们的 G Money 频道和粉丝专页，让更有趣、更实用的观点踏进你的生活。我们下期见。